原来人的一生可以这般漫长，漫长到像是一种慢性的煎熬。宿命驾驭他人，看你怀孕生子。夏侯家总算免于死罪，不过你出手干预人间之事，恐怕有违天条。星君不说，又有何人知？你与夏侯雪有夫妻之名，却无夫妻之实。你用法术化枝叶为人身，假作夏侯雪夫婿，恐怕有违你与罗峰阁主之约啊。我对他并无情意，只能护他平安，给不了更多了。龙王大人修炼千年，却被情字所困，到时只怕情劫难逃啊。若这真是我的劫难，我甘之如饴。哎，你少喝点儿，这是天仙醉。就怕不醉。龙王，星君大人好。刘云姐姐前几日有点不舒服，今日叫郎中，这才发现她已经有两个月的身孕了。龙王，相公，我给你带了你最爱吃的榴莲酥。谢谢夫人。夫人，希望我们这台能一举得男。我从来都不知道，原来人的一生可以这般漫长，漫长到像是一种慢性的煎熬。宿命驾驭他人，看你怀孕生子。夫人也尝尝。只要你过得幸福，我便会安心，耐心等待这一切过去，再与你重逢。可我没有想到，千年的累劫都没有这般痛苦难熬。不知要到何时，我们才能完成当初的约定。我还有事，你早点回去休息吧。